满的一大碗。娜娜今天又来给我们洞庭湖的钓鱼佬们做饭哦，大家看一下我们洞庭湖的春光，好好看呀！各位伟大的钓手们，娜娜今天在这边给大家准备了水芹菜炒肉加荷包蛋，10块钱一个人，在这边现炒。等一会儿你们饿了就过来这边啊，就在这个底子上面，你们要吃的我一份一份给你们现炒。哇，天哪！拿鱼打平火不？拿鱼打平火不？真打假打？不打是小狗。那个远方的那个黑点，那个地方都是人呢，他怎么过去的？都到湖中间了。他给他带平打窝的。这个水芹菜真的是我们春天里面的美味。蛋糕，韩国有什么好看的？饭菜好吃。啊，可以了，打饭。筷子没下，筷子在下面。荷包蛋呢？还有荷包蛋呢？只有一个蛋啦，只有一个蛋，我再煎。来，我再煎。给你了。味道怎么样了？甜不甜？甜啊。菜是10块，连10块。好吃吧？野生的。哈哈。好。满满的一大碗。这样的。